圣经诗篇第23篇现代中文译本。上主是我的牧者，我无欠缺。伊予我倒伫青翠草坡，带我到安静的溪水边。伊予我心灵搁醒，伊照着应允带我行正路。总是我行过阴森山谷，我也无惊灾害，因为你甲我同在。你用管领我，你用棍保护我。伫敌人面前，你为我摆设筵席，待我如上宾，填满我的杯。你的恩惠慈爱，终生保佑我。我要永远住伫你的殿宇中。诗篇第23篇。圣经诗篇91篇现代中文译本。既然至高者追求安全，住伫全能者庇荫下的人，拢通上主讲：你是我的避难所，是我的堡垒，你是我的上帝，我信靠你。伊要叫你脱离一切瘟患，脱离一切致命的瘟疫。伊要用石鼓庇护你。伫伊的看顾下，你一定安全。伊的信息要保护你。黑夜，你毋免惊危险；白日也毋免惊攻击。你无必惊黑夜的瘟疫，也无必惊正午的灾害。有千人倒闭伫你的倒边，有万人欢喜伫你的正边，祸患也无至于临到你。你要亲眼看见，要看见邪恶的人拄着报应，因为你掠上主为避难所，以至高者为徛起的所在。灾害无会袭击你，祸患无会靠近你的家。上帝要差派天使看顾你，无论往倒位去，拢保护你。因要用手托住你，互你的骹无滴到一石头顶碰伤。你要立狮仔甲蛇，你要立凶猛的狮甲毒蛇。上帝讲：我要拯救疼我的人，我要保护敬拜我的人。因求告我，我要回答。因伫患难中，我要甲因同在。我要拯救因，互因得到公营。我要互因享长火寿，我要拯救因。诗篇第91篇。圣经诗篇121篇现代中文译本。我举目观望群山，我的帮助对倒落来呢？我的帮助对上主来，伊是创造天地的主。伊袂互你跋倒，你的保护者袂会拄久。看以色列的保护者，伊既无拄久，也无困去。上主要保护你，伊伫你身边庇护你。白日太阳袂伤你，黑夜月也袂害你。上主要叫你脱离各样灾难，伊要保守你的性命。你出你入，上主拢保护你。对现在直到永远。诗篇第121篇。